兄弟们，上架了！升级版的零基础儿童面部彩绘分解教材，可临摹，也可以脱稿练习。从工具的介绍到基础线条一步一步的推进的。所以，学面部彩绘，第一，不需要美术基础；第二，不需要天赋。第1到3天呢，咱们就练习这些线条部分，基础线条，一些简单的卷草纹、蝴蝶线，跟着这本教材去临摹，也可以脱稿练习。可以这个临摹板和皮肤一起穿插进行。到后面基础线条掌握了，后面的整图就可以自由组合。你看里面咱们都有一步一步的讲解，和这个拼图是差不多。所以喜欢和坚持比天赋以及美术基础更加重要。咱们一起利用空余时间多学一门手艺，咱们的心里就多一份踏实。拿出手中的画笔，咱们从教材的第1页开始，一起开始练习基本功。基本功掌握了，后面的整图就可以自由组合。购买链接我放在左下角了，咱们一起加油练起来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